臧色散人道：明天吧，现在天快黑了，阿娘和你阿爹要请萧师傅还有大阿英以及小兰二公子吃饭。小魏婴疑惑：小兰二公子？臧色散人道：阿英，小兰二公子是姑苏兰世家主卿恒君的次子兰战。小魏婴眼睛一亮，所以阿英可以叫战哥哥为二哥哥喽。臧色散人，魏婴道：那你明天见到这里的兰战就叫他兰二哥哥。闻言，兰战拳了拳五指，阿英好像还没有叫过他兰二哥哥。于是三个大人带着三小孩在客栈里叫了一桌子好吃的。许是魏长泽和臧色散人四处夜猎，小魏婴身边并没有什么同龄玩伴，如今有两个比他大不了几岁的小哥哥与他一道吃饭，小魏婴只觉得既新奇又开心。吃完饭后，萧峰让魏婴和蓝战带着小魏婴去客栈外面玩。魏婴欣然同意，要说他对哪个地方熟悉，非夷陵莫属，毕竟他和萧峰的家就在夷陵。见魏婴分别拉着小魏婴和蓝战出去了，萧峰微微沉吟：魏公子、魏夫人，萧某有些话要告诉你们二位。与臧色散人对视一眼，魏长则吩咐小二给他们准备一间上房。萧大王，你准备和回溯世界小阿英的父母说什么？萧峰：魔道祖师。啊？萧峰：我不知道自己和阿英还有阿战会在这个世界待多久，重要的事情肯定要提前说。也是。却说三小只来到一处买小玩意的摊位，魏婴笑着问小魏婴：小阿英，这里的东西你想要什么？小魏婴道：我想要拨浪鼓。魏婴道：好。说着拿起拨浪鼓放到小魏婴手里，魏婴笑眯眯道：给你。小魏婴眼睛亮亮的：大阿英，你真要送我拨浪鼓？魏婴点点头：嗯。小魏婴看着付钱的蓝战：那为何是你战哥哥结账啊？魏婴理所当然：因为这是我和战哥哥共同送你的，除了拨浪鼓，你还想要哪个？小魏婴盯着摊位上小玩意，最后将视线停在两把小木剑上，顺着小魏婴目光看了过去。魏婴笑了笑，刚要去拿那两把小木剑，谁知小魏婴却说他只要拨浪鼓就够了。魏婴叹了口气：小阿英，你准备明天空手去姑苏见你家兰二哥哥吗？小魏婴晃了晃拨浪鼓：阿英可以把这个送给兰二哥哥当见面礼。屈指敲了敲小魏婴脑袋，魏婴道：你这是借花献佛啊？献佛？小魏婴懵懵道：兰二哥哥以后要当和尚。魏婴。蓝战道：不当。小魏婴道：既然兰二哥哥不当和尚，为何大阿英要说我借花献佛？阿娘说过，信奉佛祖的大都是和尚。蓝战。魏婴道：尼姑也信佛。魏婴哦了一声。这时不远处传来卖糖葫芦的吆喝声。魏婴看了一眼，随问：小阿英，你想不想吃糖葫芦？小魏婴道：想吃是想吃，可你和你家战哥哥已经给阿英买了拨浪鼓，阿英不能再让你们为阿英破费了。弯了弯眸，魏婴道：不破费，我和战哥哥有很多零花钱，就算把糖葫芦全买下来，也绰绰有余，不信的话，你可以问战哥哥。不待小魏婴开口，蓝战就嗯了一声，将刚刚他趁魏婴和小魏婴说话时买的两把小木剑递给小魏婴，拿着。小魏婴呆了呆。魏婴一笑：小阿英，战哥哥给你的，你就拿着呗。小魏婴接过木剑：谢谢。蓝战道：不必。魏婴拍了拍小魏婴肩膀：你和战哥哥在这里等着，我去给咱们把糖葫芦买回来。小魏婴听话的点了点下颌。魏婴离开后，小魏婴问蓝战：那个大阿英的战哥哥，阿英问你个事。蓝战道：你问。小魏婴道：蓝二哥哥是不是和你长得一样好看呀？蓝战：这让他怎么回答？小魏婴眨巴眼睛：你没见过他吗？蓝战道：见过。小魏婴道：那他好看不好看？蓝战默了一瞬：等你见了就知道。小魏婴道：哦。小阿英。魏婴扛着糖葫芦：你和我战哥哥聊什么呢？小魏婴却盯着魏婴扛在肩上的糖葫芦：你怎么把糖葫芦都买来了？魏婴嘿嘿道：自然是送你。小魏婴道：可我一个人吃不了那么多。魏婴道：你不会给阿爹阿娘吃？小魏婴：加上阿爹阿娘，还有你和你家战哥哥以及萧师傅，估计也吃不完呀。
拔了3个糖葫芦，魏婴给蓝湛和小魏婴以及他自己一人一个，吃吧。接过魏婴递来的糖葫芦，蓝湛并未吃，而是看着魏婴，阿英，天晚了。魏婴道，那我们回去吧。小魏婴目露疑惑，大阿英，你家湛哥哥叫你阿英，那你名字是不是和我一样？一样。魏婴将他扛在肩上的糖葫芦装在一个崭新的乾坤袋里，小阿英，这个乾坤袋也送你，不准你说不要。小魏婴，小阿英。魏婴挑挑眉，回去了，我带你和湛哥哥去我师父的空间玩，在那里你还可以见到我师娘。顿了顿，魏婴道，不过我师娘现在还不能开口说话。小魏婴不解，为何？魏婴道，师父说师娘生了一场大病，需要在宾馆里调养。三小只回到客栈，魏婴问掌柜的他师父还有这个事的阿爹阿娘在哪个房间，掌柜的让小二将三小只带了过去。彼时萧峰正好同魏长泽和脏色散人讲完了魏婴的第一事，看到大小魏婴，脏色散人一手搂一个，红着眼睛凝噎道，孩子，我的孩子。伸出小爪子在脏色散人的背上拍了拍，魏婴轻声问，您怎么了？小魏婴跟着道，阿娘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哪里不舒服？脏色散人抽了抽鼻子，阿娘没事。魏长泽此刻也很难受，既然他和妻子已经避开了死局，就不会再让他们的孩子挨饿受冻颠沛流离寄人篱下委曲求全。那些伤害阿英的，他们一个都不会放过，尤其是金江两家，还有温若寒的次子，以及那群忘恩负义欺软怕硬的仙门百家。虽然阿娘说她没事，小魏婴却不信，因为他阿娘的声音听起来像是在哭。从脏色散人怀里退出来，小魏婴看着面带泪痕的脏色散人，无措的道，阿娘，你别哭啊。脏色散人流着眼泪哭着笑，阿娘没哭，是眼睛里面进了沙子。小魏婴立即道，那阿英给阿娘吹吹。脏色散人点头。魏婴道，小魏婴，你吹阿娘左眼，我吹阿娘右眼。小魏婴道，好呀。就这样，小魏婴和魏婴一左一右凑到脏色散人脸上，帮他吹进到眼睛里面的沙子。收拾好自己的情绪，脏色散人摸了摸小魏婴和魏婴的脑袋，笑着说他好多了。见脏色散人情绪不再低落，魏婴扭头对不远处的萧峰道，师父，阿英想带阿娘和阿爹还有小魏婴以及战哥哥泡灵泉。萧峰颔首，他将魏长泽和脏色散人夫妇以及三小只弄进空间里。一到空间里，萧峰让魏婴带着小魏婴和蓝湛去泡灵泉，他则带着魏长泽和脏色散人夫妇进了空间木屋，讲魔道祖师那本书里魏婴被莫玄羽献射以后发生的事。魏婴并没有立即带小魏婴和蓝湛泡灵泉，而是先看他师娘。小魏婴望着冰棺里的女子，大阿英，你师娘躺在冰棺里冷不冷啊？魏婴道，当然冷，可没有办法，师娘只有躺在冰棺里才能把身体调养好。